很高兴来到这里跟大家分享在角膜屈光手术术前我们做的筛查的一些经验。大家知道角膜屈光手术目前在全球普遍开展，尤其在我们国内，中国是一个近视大国，所以我们每天面临的病人是比较多，尤其是我所在的北京同仁医院门诊量是非常大的，所以需求比较多。那么在大量的屈光手术接受手术的患者的面前，安全是第一位的，术前的适应症选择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屈光手术术前首先要排查它的绝对的禁忌症，那么首当其冲的就是圆锥角膜。那么所以目前来说给我们提供的圆锥角膜筛查的一些手段是非常多的，包括前表面的地形图的一个分析，那么包括后表面的地形图分析，前表面呢我们现在很多是基于普拉西多环的原理，那后表面的山弗拉照相原理，那么目前还有就是前景 OCT 也帮助我们分析圆锥角膜。那这些设备给我们提供了一些筛查圆锥角膜的重要手段，但是即使这样，我们把这三种的设备结合在一起，临床上还有一些困惑，就是有些病人在角膜不对称的情况下，逆轴散光的情况下，散光进展比较快的情况下，加上我们中国的国情，就是角膜屈光手术的年龄是非常轻的，因为他有当兵啊，还有就入学的需求，所以呢对这些病人筛查顿挫性圆锥角膜是非常重要的。所以目前我们有幸的在国内使用了利用角膜生物力学和角膜形态共同分析排查圆锥角膜的一个设备 Converse ST， 那么 Combined with the Pentacom， 这样呢从这个早期的一个筛查给我们临床提供了一个重要的一个警示。那么同时有两个优点，第一个优点呢就是对急需做手术的病人能够帮助我们快速的做出决断，这个病人是不是应该做。那另外呢就是给我们提供一些就是警示线，那么这个病人到底是不是顿挫性圆锥角膜，这种情况下帮助我们给病人做一个非常合适的一个决断，是要这个病人观察三个月到半年甚至一年再看病情的发展，还是这个病人应该是属于一个正常的角膜，这样呢给病人得到一个满意的一个答复，而且给他将来的就业啊还有参军呢、提供很多的一些选择。所以在临床上这个设备给我们提供很多的便捷的一个筛查的一个方便的一个工具，所以呢我们大家都非常喜欢在临床应用它。那虽然这个设备在国内呢应用呢还是早期，那么随着我们国内的医生在临床上，包括我个人的中心还有其他的专家的中心都在做一些相应的临床的研究，那么相信在不远的将来我们会给提供更多的一些 data 给临床做一个深入的分析讲解，使大家对这个设备了解得更透，那么在临床分析方面给病人分享的更多，提供一个重要的一个决策，非常好。刚才呢我觉得提到了这个 Converse ST 和 Pentacom 的联合诊断在顿挫性圆锥角膜的一个甄别方面呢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手段。那为什么现在目前在角膜力学分析方面呢提到这么重要的一个日程，就是基于我们的早期大家在临床上会发现，即使术前角膜形态非常正常，我们做完手术以后同样会发现术后那么它会不同的时间会出现的角膜扩张的问题。所以呢在屈光稳定满意度和失业质量提到非常高的高度的前提下，安全是第一位的，所以呢预防术后的一个远期的角膜扩张非常重要。那么角膜生物力学基于的角膜的一个力学的一个形态的一个参数的一个设定和分析，所以 Converse ST 那么在它的第一代的基础上那么规避了很多的一些眼动的一些参数的一个误差，所以提升了它的精准度，所以这样呢就给我们很正确的客观的去分析角膜的生物力学和角膜的形态双因素对这个顿挫性圆锥角膜早期的筛查提升了它的精准度，所以在它的假阳性和假阴性的一个分析方面呢准确率提高得非常的好，所以也就是我们的临床医生非常喜欢用这个设备的原因所在。
那第三个问题我觉得提的也非常好，就是在临床上如何来分析它的一些参数。那么正常我们因为这么多年用的角膜浅表面的分析，能够根据我们的临床经验能够分析出很严重的原锥角膜，但是呢我们希望对角膜形态不对称的，那么斜轴的一些可疑的病人，那么如何筛查它的顿挫期的一个原锥角膜呢？所以呢我们据在临床上在浅表面的一个形态不足以你诊断顿挫性原锥角膜的情态下，我们会深入给病人做一个 PANCAM 的后表面的分析。那么 BADD 的一个形态学的一个指标，那么如果仍然不足以你帮助你甄别决策顿挫性原锥角膜，不能帮助你给病人提供及时的一个做手术一个实际的情况下，你就把生物力学指标 CBI TBI 那么这两个指标作为你更深层的一个分析。这样呢在尤其在 stiffness 在角膜的一个硬度方面，结合这个病人的年龄，那么角膜的厚度，它的生物学的形态和参数，综合的来评价，来判断这个病人是否是做手术的时机，那是不是有顿挫性原锥角膜的一个风险，这样呢给临床提供更好的远期的安全的一个指导。那么我还要补充一下，就是近期我和陈彦国教授我们两个团队在做一个双盲的多中心的一个研究，那么我们有三类的病人入组。第一类就是正常的，完全的指标都是合乎非常完美的这种情况，我们绝对正常的一个组入组。那么另外呢就是这个病人是可疑的一组。那在正常大家知道我们正常的角膜地形图的形态对称性的一个比例呢其实占了一部分，那么也有一部分病人是角膜上下不对称的，那么这个呢也是属于正常组的，但是呢是不是有顿挫性原锥角膜隐含在这里面，需要我们去甄别。那么另外就是疾病组，那疾病组呢还有分两种，一组是双眼都是原锥角膜，那么另外一组呢就是一个眼诊断为原锥角膜，另外就是顿挫性原锥角膜。但往往我们用那个Converse ST 的时候去对比的会发现，如果你单纯看它的顿挫期的原锥角膜这一组的一个地形图分析呢貌似正常的，但是你再看对侧眼其实就是一个原锥，你很容易诊断。那么这个病人如果在顿挫性原锥角膜这一组的它的再往前一个阶段，那么另外一个眼很正常，这个眼是这个顿挫组的前面一个图的话，怎么去甄别是临床要去面对的，是正常组的一个异常形态还是疾病组的一个早期形态。那么这样呢就结合你的不同的指标去分析，所以不仅仅要读取 TBI CBI 和 BADD 的值，同时你要分析它的各自的一个形态图各个指标 BAD， 那么还有它的一个角膜形态的改变角膜硬度的参数，这几个指标同时要分析，结合这个病人你在术中设计的时候，如果是个正常人他的年龄比较轻，他的去除的角膜厚度特别厚的情况下，他的力学指标会不会改变很多，都是一个风险的因素。即使这个病人是正常的，那么也有扩张的一个隐患，所以呢这个设备和不同的参数给我们提供很多的便捷的方式，去便于你给病人提供一个安全的策略，这样呢保证这个病人远期完美安全有效，提升我们的视觉质量，是临床一个好的选择。期待大家在临床应用的过程当中，那么随着我们科研成果的一些分享，大家在应用的是经验的一些积累，这个设备给我们带来更多的一些检测的一些参数，还有更多的一些信息，那么临床应用可能更普遍，大家更愿意接受它们。那么刚才问到了最后一个问题，我觉得也是比较实际的，就是很多因为这个设备毕竟是一个新的一个检测手段，那么在临床应用的时候还要注意几个点。第一个点就是你的参数的一些可重复性如何，因为在病人在做检查的时候有一些因素会影响你的结果，比方说图形的采集的内膜的影响，那它的眼干的程度，那这些呢都会影响你的数据。所以在临床上第一呢就是技师培训非常重要，那么它的检测的这个 quality 一定要非常的完美。那另外在分析的时候，如果其他条件都非常好的情况下，你在读图的时候，第一就是它的图的质量是合乎标准的，它检测的范围也是合乎我们标准的，那么第三点就是它的一个数据的分析。
那这个病人如果 TBI 是超过正常的，比方说在 0.48 以上或者 0.5 以上，那么同时你要看 BADD 和它的 CBI。 那么 CBI 是一个力学的指标，往往在圆锥角膜的一个早期，力学的变化是非常敏感的一个指标，可能早于你的形态的变化。所以呢 CBI 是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参数。如果在 TBI 在异常的情况下伴随着你的 CBI 异常，这个时候即使 BADD 是正常的，也要小心排查它的钝存性圆锥角膜的问题。那么另外反过来，如果这个病人 TBI 是个正常的，那么在 0.48 以下或者 0.5 以下，甚至 0.32 0.4 左右，那么同时他的 CBI 是一个异常的 0.5 以上，那么 BADD 也是异常的，那么这个综合分析这个病人还是可疑圆锥角膜。那另外反过来，如果 CBI 是个零，那么 CBI 正常， TBI 比较高， BADD 比较高，这个时候你要重复的给病人做一些 lubrication eye drop 人工泪液润滑角膜，排除干眼，排除一些检测的一些质量的问题，可以定期随访重复检测，这个时候 TBI 和 BAD 的指标有变化，意味着有些检测的误差，患者的表面的一个形态的一个变化。那么重复检查如果它改善了，比方说从 0.5 下降到 0.3 或者说 0.3 下降到 0.1， 那么意味着这个病人是正常的，那么有些干扰因素干扰的指标。那么如果这个病人重复检测以后 CBI 有上升，那么 BADD 和 TBI 同样是异常的，那个这个病人可能就是有隐患，也要临床可以等待择期做一个甄别。那这个病人我觉得不管怎么样，每一个检测的一个结果都会有背后的一些含义，所以要综合的分析，不能单纯依赖几个数值来判断。那么另外呢，就是时间是能够证明一切，如果你可以不要急于给病人做手术，等待一段时间，三个月半年甚至一年，那么你会看到动态的变化，如果动态有变化，意味着这个病人还是一个早期的圆锥角膜，还是避免给病人造成伤害。这是我们临床追求的一个目标，就是安全有效，给病人提供一个保驾护航的一个措施。